让我认识这个产品咯。所以我想当初的时候，他给我介绍这个产品的时候，我只是抱着说，哎呀，都是拿来修缮，都是保健产品，就是只是这样子听听咯。OK， 然后那时候呢，因为我先生本身他对这些营养学的东西，他就是比较有兴趣啦。然后我个人呢，就是比较喜欢重口味的东西，然后我对这些营养的东西，我就不大去在乎咯，不大去关注这些东西。然后我就介绍我先生有关这个产品，我叫他你过来听听无妨咯哈，就是只是把它看成是一个来看待而已。就是在去年的时候，大概是10月尾吧。我本身自己身体也出了一点点状况啦，因为我本身是做要跑外面销售服务业嘛 ，OK， 然后我必须要常常都是要往外跑 ，OK，so 我在10月份尾的时候我就开始咳嗽了。想当初的时候早2个星期的咳嗽的时候，我是觉得说只是轻微的普通咳嗽啦，我都没有去关注这个问题咯。它就这样一直持续下去，来到第3个星期的时候，它开始的时候就很严重了，影响到我的工作，我的日常生活咯。因为咳得很辛苦啊，那时候我就因为也是在忙着赶工，我就没有去理会它，然后咳到差不多有整了差不多1个月了。在我人生里面30多年以来，我不曾咳过这么辛苦的。那时候我就说我去pharmacy，因为时间匆忙嘛，每一个人的时间都很忙碌，都把自己本身最重要的那个身体的那个健康都忽略了。然后我就去pharmacy买那个药来吃，就可能吃了2-3天过后就 OK 了吧。然后我吃了过后呢，大概整罐都差不多用完了，但是完全没有进步的状况出现了。然后我就觉得说，再过几天该怎么样啦？就做工咯，又是做工咯，每一天事情就是做工咯。然后身边的人有跟我讲说，你需不需要去看一下医生好像听你咳到很严重然后我就过去看医生，医生讲说，其实已经咳了差不多1个月了那时候他说我就给你antibiotic说普遍上医生都是这样子，生病不能好我就给你咳嗽药，流鼻涕不能好就是流鼻涕，antibiotic 再放下去。那时候我是听医生讲那我先生说，你们就是每次都是用西药，没有想看自己本身需要的是什么营养，所以我就不理他了。因为我咳到很辛苦，我跟他讲辛苦的人是我，不是你你静静，你不要出声。我说，那我就吃医生的药咯。我吃了大概是第3天antibiotic也是没有好转，那个药也慢慢的减少了那个西药，然后没有好转，然后我开始咳这边开始很痛，排骨咳到很痛然后我就去找医生，医生说我的西药你都还没有吃好吗？我现在就再给你打1支针下去咯，打1支针下去是给我止痛的，所以我回去我就能睡了。那我来到第5天，我已经吃完了。然后我先生说，你咳得这么辛苦，你要去医院立单吗？还是你要试试这个乳定？然后我说，既然这样子来这个咳到这样，就不去试一试了我就真的我试了，我吃3粒，医生我就先生就跟我讲说，要不然你吃一个6粒早上3粒，晚上3粒。那我吃的时候我是在算的1粒5块钱，然后6粒是多少钱？我讲我今天的工钱没有了，我跟他说。那时候他跟我讲一句话是很打击我的，他说你今天你用你的生命、你的身体的健康去拼搏这个你的事业，你得来的那个金钱，你到最后你是还给医生的。那我突然点起我那一种。为什么我没有去想到这些？就每一天睡醒就是工作，到晚上也是在想着工作的事情。所以我就说OK了，我吃了第3天完全没有吃西药了。我吃到第3天的苏格鲁定的时候，它开始有痰了。因为我1个月以来我咳它是干咳来的，完全没有痰的。第3天的时候它开始有痰了，我这边有很多鼻涕，它是流不出的那种鼻涕来的，很多鼻涕。然后我就把它弄出来了。那我开始的时候，我先生说还好吗？那时候我心里，其实我有在挣扎，我在想，医生的药都吃不好了，你叫我吃是不鲁定那里能好？但是他就是因为他骂，他一直在那边苦口婆心这样子讲，我就在吃。但是很多就1个月以来没有的那个鼻涕那些痰它都出来了，这一直1个星期第2个星期我完全的康复了。说这个是给我一个很信心的那个，就说我回看不到，就说那做什么医生的药我们吃都吃不能好呢？然后我就从那些营养学的书方面我才看得到说，最好的医生不在医院了
是在我们本身自己身体的免疫系统，还有我们的细胞。然后我们这些细胞和免疫系统最主要的营养已经在Super Lutein里面了咯，所以它会帮我们去发一些我们不必要的那些那些不好的那些外来的因素造成的那些细菌咯。然后再来呢，就是说我就开始相信咯，我就一直每天在吃咯。然后吃了呢，就再过了不久，我开始发觉说，我这边已经不痛了。其实我胸部上面我在早几年前已经有这样子的情况出现了。那个是一粒东西在里面哦。其实我有通过那些 scan 什么，早几年前的时候它是不痛的，最近去年开始它一直在痛，每一天都在痛。因为我们都是怕面对现实吧，所以我们都怕说会是最坏的打算就是 cancer 了哈，因为普遍上现在都很多嘛。所以我就吃了这个的时候，因为咳嗽嘛，就延续这样子吃下去了，到今天已经不痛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说是很好咯，也是感谢说 Andrew 还有每个介绍我们这个 Super Lutein，让我今天会有健康的身体，然后我希望我的家人都享用这种最好的产品咯。OK，谢谢。